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在8月底的哈维飓风过后带来的这个洪灾可以说是为我们休斯顿可以说带来了史无空前的灾难。那么这一次的这个房屋哈维台风所带来的房屋受损的情况到底有多严重呢？根据一个统计目前大概这个整个哈维经过的地区总共房屋的受损大约是21万栋。那么，光我们这个 Harris County，这个 Harris County 也就是绝大多数都是在休斯顿市的这个范围里头光是在这一部分的损害房屋大概就有13万多栋。那么，在这么多栋的房屋里头，大部分损害都是由水灾所造成的。那么，这个水灾所造成呢，总共的损害呢，到目前估算大约是在1500亿美金，甚至于有一些估算可能会高达1800亿，这可能是美国历史上以来最大的天然灾害。那么很可惜的，很不幸的，很多受损的房屋据估计大概80%以上都没有投保水灾险。也就是说80%的这些受损房屋的屋主将可能面临到房屋损害没有办法有足够的金钱来做修复，甚至于重建。那么今天呢，就来跟大家谈一谈。事实上美国的联邦政府每年都拨了大约10几亿的经费，由联邦拨款来补助这个水灾险的保费。但是为什么这么大笔金额的保费的补助之下，仍然大部分的民众都没有投保水灾险？那么最主要原因呢，我想有两点。第一个，政府呢在这一方面的教育宣导不够；第二个，民众呢对于水灾险的知识本身并不是很清楚。所以今天呢，借着这一段时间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水灾险应有的认识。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在德州地区飓风也就是 Hurricane 可以说是德州沿海地区最具毁灭性的天灾。而这个飓风呢，本身除了风所带来的损害之外，更严重的就是由水灾所造成的财务损失。而事实上，在德州，水灾所造成的财务损失是在德州是高居全美国第一位。那么，我相信大家都印象犹深的，在这个从2001年的 Allison 水灾，一直到2005年的这个 Rita，到了2008年的 Ike，那么乃至于刚刚过去的 Harvey，实际上呢，这些都是有名字的，所谓有命名的这种风灾。那么他们所带来洪水量当然是非常的严重，可是我们也看到，即使不是这么严重风灾，德州尤其是我们休斯顿地区这几年的水灾的发生越来越频繁。我们就看到2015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在 Memorial Day，大家都在放假的时候，下了一场大雨，造成了很多地区的淹水。到了去年2016年的时候，4月18号，也就是大家要忙着报税的那一天，又淹水了。可见的这个淹水这件事情已经逐渐的，因为气候的变迁，因为我们都市过度的开发，以及其他的种种原因，那么已经逐渐的变成了常态。那么，水灾险呢，实际上是在1968年的时候，美国就经过联邦国会通过了一个法案，来设立一个所谓的全国洪水保险的计划。那么为什么要由联邦来做？原因就是因为水患所造成的灾害，基本上它是一个大面积的，没有任何一家保险公司它是能够保得起的，因此就必须要由政府来介入。所以政府在1968年呢，就开始设立了这样子一个计划，而且每年，就像我刚才说的，每年都编列了非常庞大的预算，来用补贴的方式，补贴保费方式，让一般的民众能够用比较便宜的价钱，能够买到一个水灾险。那么在这里呢，必须跟大家先解释几个观念。第一个，所有的房屋保险，基本上大家买房子的时候，大概都会想到要买房屋保险，但是房屋保险里头不包括水灾
洪水所造成的灾害，这是第一点，大家必须要了解的。第二点，很多的人啊都说啊，这个我家的房子不会淹水，可是事实上呢，在这个美国的联邦的水灾地图里头，他们基本上划分了很多的水灾区，但是绝对没有一个地方叫做不会淹水的非水灾区，这一点一定要跟大家澄清。那么水灾区到底是怎么样划分的呢？水灾区事实上只根据你这个地方发生水灾的风险的高低，那么而这个风险呢，是由过去发生水灾的频率而来决定的。比如说，如果这个地方它的风险它是属于高风险的话，那么它发生水灾的几率就是 1%， 高于 1%， 那这就是大家平常所经常听到的百年水灾区，也就是说100年之内啊，每年会发生水灾的几率高于 1%， 这种都是属于高风险区。那么第二个划分区域叫做中度风险区 moderate risk。 那么中度风险区呢，它的风险大约是在每年发生大约是在 1% 到 0.2% 之间，也就是500年发生一次的这种几率，所以呢它是中度的风险区。那么另外呢，所谓的大家一般以为叫做非水灾区，其实它并不是非水灾区，我要再次强调，而是所谓的低风险水灾区。那么这低风险水灾区也就是它发生的频率500年以上才会发生一次，这就是大家经常听到的500年的水灾。那么这一次的 Harvey， 有人说它是500年一遇，有人说它是800年一遇，甚至于有人说它是1000年才来一次。但是无论如何，我们就可以知道，即使你今天的住家所在地是在低风险区，也可能会淹水。简而言之，这个全美国没有一个地方不会淹水，所以没有所谓的非水灾区，只有高风险区、中风险区或者是低风险区。换言之，今天一个地方会不会淹水，不是在于你说的，或者是我说的，或者是说你的邻居说的，或者是说政府画个图说的，而取决于老天爷他今天在这个地方下雨，到底要下几天几夜。当然，一般来说，如果你的住家、你的房子的地势是属于在比较低洼的地方，当然是比较容易淹水。比如说在我们这个 Galveston 这一部分，它很多的区域事实上跟海平面已经是平行于海平面，甚至低于海平面，那么这种地区当然是容易淹水。比如说在这个New Orleans 的大部分的地势都低于海平面，因此呢，只要它的防洪堤决堤的话，当然会淹水，这个大家都非常了解。但是如果你的住家地势高了，是不是就代表不会淹水呢？这也不一定。比如说，虽然你的住所你的地势非常的高，但是你的周边的这些新的工程它盖的地基更加的垫高的话，那么相对来说你的这一个区域里头就变成像一个盆子一样，因此一旦有了暴雨的时候，这些水就会集中到你住的这个区域，所以即使你的地势很高，那也不见得就不会淹水。所以我在这里要跟各位强调一点，绝对没有所谓的非水灾区这个名词。所以未来呢，希望大家也能够跟你的左邻右舍、你的家人朋友都能够说，都能够让他们了解，水灾区只有风险高低的问题，而没有会不会淹水的问题。会不会淹水取决于老天今天要下几天的雨。就好像这一次 Harvey 来了以后，那么整个乌云罩顶，连下了三天三夜，那么这么大的雨量的情况之下，那么事实上任何地方都可能淹水。而事实上我们也不能只看休斯顿这样一个区域而已，如果大家摊开整个德州地图，我们就可以看到
我们的休斯顿位于整个德州的东南方，也就是说许多的河流的出海口，所以基本上相对于德州其他的城市来说，我们的这个休斯顿的这个的地势本身就是属于低的，也就是说不仅仅是在休斯顿有暴雨的时候会造成这个水灾的情况，甚至于在这些河川的上游，如果连续下了很多雨的话，这些河流河水最终都会经过休斯顿来出海，那么这个时候也可能会造成整个休斯顿地区的淹水。所以在这里呢，必须要强调让大家了解，也就是说淹水的风险每一个地方都有，那么只是因为只有高风险高低的问题。好，那我们现在就谈到了，那么水灾险到底这个水灾险的保费是怎么样子来定定？水灾险的保费基本上就是根据我刚才跟大家说明的水灾风险高低来决定。一般如果你的房屋是在中度风险区或者是低度风险区的话，政府编列预算补贴非常多的保费，就以现在2017年9月份在所谓的中低风险水灾区来说，政府方面也就是联邦的这个全国水灾洪水保险计划的保费，最高可以承保到每栋房屋可以承保到25万的房屋价值，加上10万块钱的家具，那么这样子的保费以目前而言，只有一年的保费只有450元，也就是说这个保费在经过政府的补贴以后，实际上它是非常的便宜。那么在这里呢，在我们德州呢，我还要提醒各位一件事，那就是发生水灾的几率事实上不比发生火灾的几率来得低，而一般的这种水灾所造成损害呢，我这里有一个统计的数字，就以一栋2000平方尺的这个平方英尺的房屋来说，如果水淹大概是6寸，也就是半英尺的话，那么平均的损失大约在$39,000左右，如果水淹到1尺的话，那么这个平均损失大概是到52000左右。如果今年水淹到4尺，像这一次哈维飓风经过有很多房屋啊淹水超过4尺的话，那么这个一栋的平均损失啊都会超过$70,000以上。那么很多人就会说，反正政府呢，我就算没有保险，政府呢也会有这个急难救助，所谓的 disaster assistance。那么我们也看到了，所有的媒体里头的都非常的广为宣传，希望大家能够去，如果有灾民能够去申请补助。那么在这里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所谓的联邦灾难救助的金额。那么联邦灾难救助的第一个要件就是说，这一区必须要是经由总统宣布的重大灾区，也就是说这一次当然哈维飓风它是一个有命名威力强大的一个 hurricane 所造成的，而所造成的损失总统在第一时间已经宣布这里为灾区，所以这个灾区里头的灾民都可以符合能够这个申请这个灾难救助的条件。但是如果我们看到，如果今天这个水灾所造成并非因为并不是总统所宣布的灾区，或者这一次的事件根本总统就不认为这里是灾区的话，那么就不可能，就不会有联邦的紧急救助。比如说2015年的 Memorial Day 的水灾，到2016年的 Tax Day 水灾，那么这种水灾基本上就是因为雨量太大，而且它所造成的只是一个部分地区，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联邦的救助就不会进来，那么这个时候就必须要靠这个屋主，就必须要靠自己有水灾险才能够来对自己在损害的时候有所保障。所以说在这里呢，要特别的跟大家这个特别的提醒水灾无处不发生，那么最重要的就是自己
要能够做好自己的保障，自己的财产自己保护。那么水灾险呢，目前任何时候都可以申请，而申请以后呢，在一般在中低的这个风险区呢，刚才保费我跟大家介绍过了，那么在您这个申请之后30天生效，30天以后生效。因此呢，大家在这个时候风灾过后啊，一定要仔细的考虑，好好的检视你自己的这个财产里头所有的保险。我想所有买房屋保险买房子的人都知道应该要好好保护自己的房子，因此呢就会做好了很多房屋保险。但是我这也要提醒各位，如果你没有做水灾险的话，实际上你的房屋保险的这个规划，产物保险规划并不算完整。而且更重要的是，这些所谓的风灾风险，它只是过去的一个统计数字，你不管是100年发生一次也好，或者是0.2%也好，1/1000也好，一旦发生了，对于这个灾民就是100%的损害。所以说统计数字只是过去的一个统计，而不代表未来就不会发生。所以在这里呢，要特别强调的就是希望大家呢能够做好这个水灾险方面的保险。那么另外一个呢，我想也要提醒各位，就是说这个保险公司或者是政府方面做了很多的这个统计数字，那么大家在购买房屋的时候，如果发现你是在这个高风险水灾区的话，那意味着这个地方淹水的几率是非常的高，它不一定要是哈维飓风这么强大的，或许它只是平常的一场大雨就可能会造成淹水。那么在这个区域的房子，大家就尽量不要去购买，除非你今天希望在海边有个度假屋。那么如果你在度假屋的话，那你就必须要心理准备，你的水灾的这个保险就会非常的昂贵。那么至于说我们一般大家平常喜欢买的这些住宅，我想绝大多数的区域都是在属于低风险区。那么这个政府呢，已经拨了这么多的经费，那用大家的纳税钱来希望鼓励大家能够做好自己的保障。所以在低风险区买房子，我希望在这里呢，最后呢呼吁我们的民众们，你买房子的时候，尤其是我们华人，经常第一个考虑学区，第二个考虑治安，第三个考虑这个生活机能，再来考虑是否上班方便，景色是否优美。今后大家一定要更加的注意你的房屋所在地是不是属于水灾高风险或低风险。高风险的地方尽量不要去，低风险的地方做好水灾的保险。对于绝大多数的人而言，你的房子就是你一辈子最大的投资，那么为什么不做好把自己这个最珍贵的财产能够做好一个完整的保护呢？那么在这里呢，政府已经投注了这么多的经费，那么我们希望呢，所有的民众呢，对于这个自己的水灾险呢，也能够有一个比较正确的认识，做好保障你自己最珍贵财产所必须要做的一切措施。今天跟大家介绍水灾险都到这里为止，我们下次再见。